大西洋银行第一票何贤。大西洋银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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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何贤。我宣布，大丰银号何贤先生当选本届银业工会的理事长。何先生，能亲手将这份重任交给你，是我的荣幸。我十分相信，澳门银业工会在你的带领下必将继往开来，前途一片光明，走向更加美好的明天。祝贺你！下面开始本届银业工会第一项议案，表决澳门金融业联合准备金方案。同意该方案的，请举手。现在，我以理事长的身份宣布。澳门联准金方案正式通过，即刻生效。全部停运，这也是没办法的事。三爷，我知道，帮里这2年净帮着运抗战物资，就赚了点辛苦钱，勉强维持。一旦停运，弟兄们的生计恐怕都难以保证。如果有困难，我在乎的不是钱，兄弟们的日子再难熬啊，总不至于饿死。我担心的是啊，刚运到的这一大批乌沙，原先说好的要跟澳门、罗德里啊运来的那一船柴油换货，这一旦停运啊，这么重要的货压在手里，日本人查得又严，时间一长啊，就怕会啊漏风出事啊。正因为这批货实在是太重要了，如果没有游击队的护送，风险实在太大。对啊，三爷，只能劳烦您先把这批货想办法藏起来。行，那我连夜回中山，把乌沙先藏在西江里，免得鬼子找到。眼下最重要的，还不是货，而是怎么帮欧队长他们度过这次的难关。是啊，游击队发来的密电里说有几十个伤员无法跟队行动，
尤其是重伤员，现在急需做手术，但是中山现在没有这个条件，想请咱们澳门想想办法。柯医生，镜湖手术室不是筹备好了吗？手术设备都齐了，可是开办手术室的申请还卡在卫生署。为什么会卡在卫生署？澳葡政府过去长期歧视华人医生，卫生署有规定，在澳门只有通过审核的普及外科医生才有资格动手术。卫生署说做不了主，还要卫生署考察审核，再向政务会议申报，总之一堆程序，没有几个月是完不了的。这群鬼佬，现在情况危急，也来不及等他们走成流程了。我回去立刻动员全体医护人员联名向总督请愿，要去立即特批镜湖的手术权。只要手术权批下来，还希望三爷立即将伤员转送到澳门。没问题。句话，总督阁下已经答应李副领事了，这笔柴油必须立即发出。可大清查期间，不是所有的商船都不能出港吗？我们的意思是用西安轮。你要知道，澳门的民生供应本来就仰赖广东。清查封港期间，政府是要派船到中山去采购必需的民生物资的，这总归是合情合理吧？而且我们还打听清楚了，只要由澳门商界的主要负责人出面向政府办理租船担保，日军海防部就允许政府办理公务船只的特别通航许可。你们是想打着采购民生物资的名义，用西安轮偷运那批柴油？没别的办法了，租船担保我来出面，通航手续由经济总局向日方申办。贤哥，我们希望您做的只是启动中山方面的运输线，通知黄三河按时接货，顺便还可以把盟军急需的那批乌纱运回澳门。这个办法简直就是一举两得。不行，这太冒险了。运货的是蒲昌首领，申办通航手续的是政府经济总局。一旦出了任何的纰漏，让日本人发现了，那可是蒲昌和政府联合运输战略物资了。何先生，你是不是太多虑了？正因为政府不可能走私，但日本人就算疑心在重，也不至于怀疑到西安轮上。物资申报今天就截止，这批柴油是运也得运，不运也得运。运柴油的事情我们先放一放，我倒想先问一问，镜湖医院的手术权，申请已经提交了好几天了，为什么直到现在还没批下来？什么？一个手术权到现在都没有批下来？这不是总督这几天被那批柴油搞得天昏地暗，实在没时间。只要柴油的事情解决了，其他的事情一定会尽快都落实的。我明白了。既然你们非要运，那我有个条件。Porque o Russian quer voluntariar-se como fiador do navio Xi'an. Ela argumenta que as registrações do navio apenas em nome de comerciantes portugueses e do governo é registro intolerável. Qualquer incidente seria catastrófico para Macau. Como presidente da Associação Bancária e representante comercial de Macau, o governo não pode transferir a responsabilidade para ela. Assim, aprovo o pedido dele para realizar cirurgias no Hospital Jinhu. Não, Excelência. Essa autorização não pode ser aprovada agora. E por quê? Excelência, porque o Russian insistiria em ativar o bloco cirúrgico de Jinhu agora? A razão única é para tratamentos dos feridos da guerrilha. Se Sua Excelência assinar, teremos soldados comunistas a inundar Macau para a cirurgia. E quando os japoneses descobrirem, a acusação de violar a neutralidade será inevitável. E o que dizemos ao Russian? A única saída é dilação. Há regulamento claro do Serviço da Saúde que só médicos portugueses têm qualificações de cirurgiões. Podemos dizer que o Jinhu não atende aos requisitos e esperar até o combustível ser exportado. Mas ao fazer isso, traímos a confiança do Russian. Entre uma homem e o governo, Sua Excelência, a escolha é exatamente óbvia.你们一意阻挠，明哲保身，伤员才会滞留在五龟山，得不到救治。
这些舍生忘死保护商言的无辜村民才会惨遭杀害。41个人，41条中国人的命啊！何先生，日本人竟然如此的疯狂，这也实在是让我们没有想象到的。可悲剧毕竟是日本人一手造成的。话又说回来，欧信他们一群游击队，迟早要被日本人灭掉。为了澳门政府，只能这样。反正中国人会输给日本人，所以替游击队哪怕帮一点忙都划不来，而替英美运柴油，无论冒多大的风险都值得。这就是你们的逻辑，对吗？何先生，我知道你心里气愤，但这就是现实。澳门现在不敢得罪日本，将来更不敢得罪英国人和美国人。知道这是为什么？都是因为澳门的弱小，只能接受这一切。何先生，我待会一言相劝。世界战局已经非常清楚，英美盟军的胜利也只是时间的问题。你是生意人，应该比我们更懂得趋利避害的道理。游击队的事目前只能隐忍，这不仅是澳门对你也是必须的自保之道。而帮英美运这船柴油，更是为了未来提前埋好伏笔，待到将这些日本人都打跑，英美势力回归，谁又会记得那支被日本人消灭的小小游击队呢？英国人、美国人只会记得您才是那个关键时刻帮助过他们的人。何先生，柴油正在装船，就等您签字。至于别的人、别的事，您就不要再自找麻烦了。请吧。对不起，建立万一这种事，我何贤从小就没学过，今后也干不出来。这份担保书，我不会签。这次的西安轮计划，我也不会参与。而且，不仅仅是这次的西安轮，政府今后的所有事情，我们华商都不会再参与合作了。我也奉劝你一句：眼中只有利益，没有道义，终会有自食其果的一天。